抄一遍，把这血气给抄了。这还分两份啊？对，我一份做的有香菇，一份没有香菇，清洗的。妈，把这盖儿打开。好嘞。行，汽锅鸡搁这就好了。鹏鹏，往这个小炭炉里边加点小黑炭，让它续上火。好。这地儿还挺咬的，有蚊子是吗？啊，对。我们有雷达电热蚊香液，我帮你拿一下，拿过来。啊，这里，雷达，插到这儿，好了，是国风绿茶的味道。对，这就踏实了。啊，对，黄老师，这刀工可以啊！我炖个大肘子，大家爱吃。我一滴水我都不搁，煮了最后也只有酒香，没有酒度数没有。行了，远离城市的喧闹，你说就应该住这地方。你是住市里吧？山里。山里啊？我喜欢大自然。哦，那出门打出租车啊？就为了躲出租车。山里没有。小杜，小杜在哪？几点了？现在是晚上8:05，晚上好。行了，炒球不多了，再炒一个肉末，炒三个菜。这节目里还有一个活动，就是围观做饭。就有点中华小当家的意思。对，颠勺了啊！哇塞，太香了，绝了！我一直在吞口水了。不食锦，无葱无姜无蒜，最爱这个菜。我差不离了啊！这汤我天哪！哦呦，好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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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确实香，绝了，好香好香。把这肘子拿上去了。起菜，朋友们，开饭了！走，开饭了。肘子来了，呜呼，简直了！汽锅鸡，哇，包烧罗非鱼，这可以，这个，哎呀，太漂亮了，精彩纷呈。小头，这些都是你的，待遇太高了，我绝了这一桌。